我们现在人在台中后里哈，好山好水的 Seven。今天有一个车主跟我约在 Seven， 好像要来分享他持有这台车的一个心得。哪一台车呢？不是这台，是这台。哇，本田的 CR-V 听说最近要改版，卖的超好的一台车，唯一有办法跟神车 RAV4 跟 CC PK 的一台神车啊！我们进来看一下。T 大哇！现在可以加入频道会员，一起来当赞助商，支持真心话不冒险。今天真的是天气非常好，上礼拜还我们北部还有点凉，今天来到台中，哇，好山好水的一个地方，奥利啦！我们后里有什么名胜或者是好吃的？哦，有马场，后里马场，月梅糖厂，月梅糖厂呀，糖厂是都有在吃冰。消消火，心情不要这么郁闷，忙不准啊！先来聊一下，你这个车子是什么时候交车的？2018年。2018年了，到现在已经5年了呢，准备过保固了，是不是？对。哦，那在买这个车之前是开什么车 ？K6 也是本田。所以你是本田控，人家讲本田控，只爱本田这个品牌。这个就是每次出去啊，就是问到说，开之前现在开 Fit， 或者是现在开 CR-V 的，问他上一台车也都是本田车。这些本田迷呢，就是特别爱本田车。这个车子你开到现在已经5年了，开了多少里程了？已经开81571，8万多啊！那这个车子就是优点应该不用多说，就是空间大。然后，二手车价好，这是事实。然后外观好看，然后整个配备，基本上也都给的还不错哦。但是缺点就是价格比较贵，对不对？每个人都这样讲，这是真的吗？价格比较硬啊。价格比较硬哦，折价比较少，妥善率也好像还不错哦。就是各个方方面面，还是说也有遇到其他的？这5年有换过什么东西？这5年出过保的耗材不算。这5年有换过避震器上座。避震器上座，你使用邓科的还有？不，它正常开就它会有异音有异音哦。对，避震器上座有异音。除了避震器上座有异音，换了避震器上座还有换什么？还有方向机，方向机也坏。对，方向机这是它通病啊。几乎很多网友啦，其实网络上都有分享啦。反正避震器上座跟方向机是，就是说几乎是10台车里面可能会有5台以上会有那种哦，所以那方向机是怎么样子的一个？就转向会有异音，也是异音，对，的声音。哦，那你对本田的这种神一般的形象有改变吗？只要是有问题，你帮我出保固，帮我维修好，其实我这个你都觉得这个都是可以接受，因为买新车嘛，我觉得买新车我要的就是要就是它的保障啊。它的保障。对。好，那刚刚讲到2个嘛，就避震器的上座会有异音，还有这个方向机会有异音，好像都跟异音有关哈。所以现在是不是你也遇到了，对不对？现在这个叫做 CVT 变速箱有异音，是不是？对。这个是什么情况？什么时候发现的？刚交车1个礼拜内我就发现了。等一下，你不是交了5年了吗？对啊。所以你这5年来每天都跟着这一台车异音同行，是这意思？对。就是很洗脑，必须要上车必须要开音乐。上车必须开音乐。对，你没有开音乐的话，你就觉得那个噪音真的是很烦的。噪音烦人。我们好好来聊一下。5年前你是刚买车的时候，你就发现了这个异音，那你是怎么处理？你就回原厂不是买耳塞了回原厂处理。那原厂怎么跟你讲？一开始原厂的技师跟我说这是涡轮的声音。他讲这是涡轮的声音，这样讲法好像似曾相识呢，好像跟我说这是正常的，这是涡轮的声音，因为这台车子是涡轮增压所以说它的涡轮开启的时候，就是会有那个的声音，类似那个飞机起飞的声音。可是然后叫我说我回来再试一次，可是我回来试一次，我发现不是只有起步加速的时候，不是只有加速的时候会有，甚至连降速的时候也会有。你的意思是说，如果是涡轮的声音，理论上应该是在增压的时候吸气的声音啊。是，你的认知是这样。对。结果没想到，不是只有那个时候会有这个声音，不是只有加速，
而是降速的时候，或者是其他的时候，都会跑出来。对，所以你更加不觉得那是涡轮的声音。对。哦，那后来你的发现，你怎么跟这个原厂进行一个沟通啊？没有，我就回原厂，我就跟他讲说，因为这台车不止我买嘛，我的朋友也有买，那我试我朋友的车子，他们的车就没有这种声音啊。哦。你跟我说这种声音是正常，是涡轮的声音，这我不能接受啦。哦，而且我觉得这个声音是很恼人的，很恼人，对，很恼人。每天开的时候都会听到那个咻咻咻的声音啊！而且我买的是新车嘛，对啊，那照理来讲，你原厂出来的东西，品质要一致嘛，为什么有些人的车有些人车没有？或许有些人喜欢这种声音呐，有些人喜欢这种声音，或许，对啊，有些网友就觉得说啊，他很喜欢这种声音啊，他觉得说涡轮的车子就是要有那种声音。等一下，你说的网友不会是网络上留言那一些人吧？对，网络上留言的网友。因为上一次有一个朋友呢，他从台南嘉义上来台中，也是跟我们分享他遇到的这个状况，就有人在下面留言说，他觉得这声音很好听，他喜欢这种有一点像涡轮那种咻那种声音啊。那是你的事情，我们不能接受好吗？是不是？怎么有这种人？所以你后来跟原厂讲，原厂怎么处理？有帮你换变速箱吗？还是怎么？没有啊，原厂他就请了他屏东厂的一个工程师。工程师啊，所以不是技师，直接找工程师。对，工程师，那他就来，然后车上他就装了电脑。然后装了电脑之后，他测试我的车子上的各个那个数据。对，那他跟我说啊，我的车子所有数据都是正常的。那变速箱的数据也都是正常的。好，那他很确定的跟我说，这是他们变速箱的声音。变速箱的声音有咻咻叫啊！它这个变速箱是 CVT 变速箱嘛，对不对？那 Toyota 也是 CVT 变速箱，我现在开的那个日产的 Infinity 也是 CVT 变速箱，我怎么都没听到过这个声音，所以它的正常是说，本田本来就应该要有很多异音的意思咯，所以本田的异音是正常的，是这样吗？所以他有叫你比如说要换变速箱油，或者是去做其他的处置吗？有啊，他说叫我换了变速箱油再试试看，搞不好换了变速箱油就好了。所以换了变速箱油就好了，这个有可能是他们建议客户的一个 SOP 了。就是你有换吗？我有换啊。换了几次？换了2次。还换了2次？还是一样啊，还是一样，根本而且它随着里程数越来越多，那个声音就会越来越大声。我们上次也有一个车友来分享他的爱车，就是他也是遇到一样的状况，就原厂叫他换变速箱油换的又是日本神油你就找一个，他们就给我换一个很特别的变速箱油，换一个很特别的变速箱油，是日本进口的，那个不是正常你们看到那个规格的变速箱油。印度神油，你的是不是也是日本神油？这我不知道，因为有点久了。有点久了。那你是自费的吗？自费。他叫你换油，说会改善，结果叫你自费，要给谈呢，没办法所以后来就是一直这个问题一直持续到现在，已经5年，准备过保固了，会不会怕？当然了，我很怕过保固之后会不会我的变速箱就挂了因为那个声音就是越来越大声吗？有吗？有啊，那它是类似铁在摩擦的声音，类似铁在摩擦的声音那现在的状况，你看，已经快到保固过的这个时间点，交界的时间点，然后一过，如果遇到状况的话，原厂会理你吗？当然是不会。当然不会，所以我们会睡不着觉嘞。一颗变速箱要多少钱？是原厂报价好像是16到18万10几万这车子才多少钱而已，光那变速箱要10几万，不如换一台新车，是不是？所以你有在网络上去做一个询问大家吗？有人遇到状况跟你类似的吗？有啊，就有人买车买了大概1-2个礼拜他就发现了。是原厂最近1-2个礼拜，对，所以也就是说，他从5年前到现在得知这个问题，到现在都没有改善过。对，那后来他请这个原厂的工程师来帮你做一个确认完以后，不是还有请你去喝咖啡吗？帮我车子测试完以后了。测试完以后。你说刚刚那个工程师帮你测试完以后，测试完以后，然后就带我去一个小房间之后，就是单独只有我跟他的那个小房间。小房间只有你们2个。对，然后就很其实叫心比啊，很委婉，就是很谦卑，很就是很姿态很低就对了，很低姿态，感觉都快下跪那种感觉。跟我说，
不好意思啦，你的车子没有问题，只是说，这个变速箱有声音，好，那这个是正常的，那他们没办法处理。哦，就是说这是正常的，不就正常，干嘛要处理呢？哦，有这个声音是正常的，对 ，BB 给完那有这正常哦，是，所以有声音是问题，然后也是正常。那我提出的问题，应该说我提出这个问题，他没有办法帮我处理，所以他就应该是正常的，他没办法处理。他说是正常的，没办法处理的问题就是正常的问题，这意思。所以像本田有声音是正常，那丰田没声音就是不正常啊。本田也不是每一台 CR-V， 也不是每一台使用 CVT 变速箱的车子都有声音，不是，因为我的朋友，应该说我周边的朋友吧，至少有5个人持有这台 CR-V，加上我这台是第6台，这5个人的车我都试过，他们的车子都没这个问题，听不到这个声音，所以这问题更大呢。假设你全部都有这个声音好了，那可以讲说我们车子本来设计就是有这个声音啊，这样可能就可以讲正常。可是有些有，有些没有，那就是代表它的生产上面有存在一定的这个误差，所以这样子反而问题才更大。好，那我应该这样问，CR-V。不是只有你这个个案，别的车友也有遇到，而且CR-V 也不一定每一台车都有，有的车有的车友没声音。那其他的车系，比如说 Fit 啊，或者是旧的 CR-V 啊，或者是其他的像雅阁啊那些，也是用同一个变速箱吗？这我不知道。好，那我最近因为这个问题，因为我的车子要过保了，我又回原厂。好，那他们的技师甚至他派出他们的技师长，上车就跟我说，他听不到我的车子有异音。那我跟他说，那这个咻咻咻这个不叫异音吗？他说这是 CVT 变速箱，本来就会有的声音。然后他说他们厂内的技师，甚至他自己开的车也是 CVT，他们的车子都有声音。他这样跟我说啦，他是很直接的这样跟我说，就是直接跟你讲说这个声音他也有，对，可是我就问他说。那你说 CVT 都会有，可是我朋友的车子，我朋友车子没有啊。可是他又讲不出话来了。那我问他说，你说这是正常，那为什么我的朋友的一样是 CR-V，有的是5代，有的是5.5代，为什么他们的车子没有？结果他们的技师长他说不出话来。他说，这没办法解释。他说一台车子有几万个、几千上千个零件，他没有办法保证每一样零件。都没声音，都没有声音，所以他没有办法回答我的问题。那你没办法保证你可以帮你维修啊？像我们去买新车，遇到状况比如说这个地方有异音啊，那哪里有异音，那个原厂回去他都会帮你想办法把它处理掉。像你的避震器上座，方向机有声音，他也帮你处理掉啊。所以理论上变速箱有异音的话，应该也要想办法帮你处理掉。可是好像是从5年前到现在，最近交车的车子都持续还有发现有声音，所以代表说你根本没有处理嘛。因为本田可是全世界大厂，就汽车大厂之一耶，就是遇到这种声音，应该要想办法去改善啊，是不是？其实因为我有去消保官那边申诉。你已经在消保官那边申诉过？很早之前就申诉过了。那原厂是说他们的一个很高层的一个经理是说，因为他的车子没有安全上的疑虑。那只要没有安全上疑虑，消保官那边也没办法做任何动作。那我有跟他提说 ，CVT 变速箱有问题，有声音，在其他厂，Toyota 或者是其他厂，他们就是直接换新。那他也说他没办法要求每一家的原厂都做一样的动作。然后最后的那个调解是调解不成的。那消保官有讲那后下一个手段就是说我必须要自己提出民事诉讼。你自己提民事诉讼。问题是我没有那么多时间嘛，而且这还要请律师，花费相当多的金钱跟时间。那另外一点就是说，如果说今天受害车主满20人，去跟消保官申诉联署的话，消保官那边就会提起一个集体的诉讼。集体诉讼。对，那集体诉讼这部分的话，这个律师甚至诉讼费的部分是由消保官那边由政府来支出。所以它已经变成一个普遍很多人受害的情况之下，政府就要公权力就要介入，然后去协助车主处理这个问题啦。那你现在听到的一个状况是很多车主遇到，然后大家希望可以一起站出来一起做这件事情吗？还是大家觉得这个声音无所谓啦，就让它吵一点有什么关系呢？
因为我说真的啊，我也不知道究竟有多少车主有这个问题，然后究竟有多少车主是不能接受的。这是目前我们 CR-V 的一个异音，其实不是只有 CR-V， 因为之前有一个本田 Fit 有一个女车主，她买了一台 Fit 这个车子以后呢，就是因为这个声音因为有每个人的耳朵的灵敏度不一样，她的车子在开这个高速公路或者平面道路会有这个恼人的这种频率，她有一点就是被这个声音搞到有一点焦虑躁郁所以他就把这个车子最后就把它卖掉，他觉得他就赔钱，这等于是他的损失嘛。那上一次也有一个 CR-V 车主，他也是遇到一个状况，因为每个人状况不一样，他觉得他因为这个声音让他晚上睡不着觉，所以他继续回去开他的旧车，他宁愿开旧车不开新车那现在我们这个 T 大他也遇到一样的问题了那如果说你也是开 CR-V 车主，你也遇到类似的问题，那我们要怎么跟你一起联署啊？再麻烦你跟我们小新还是跟我们这个官方的那个联系。好跟我联系可以是不是？跟你联系然后再提供那个连结给他是吧？对所以假如大家也遇到一样的状况，那你很担心说这个过保固以后那个声音越来越大，甚至到最后。这你现在如果说你的车子真的有问题或有声音，欢迎跟我联络。下面第一则留言有我的联络方式再给你们他的群组你们自己去讨论可以怎么弄那我们今天感谢 T 大来分享他现在目前的这台车，好新开了8万多公里，现在卖掉应该价格还不错，二手车价本田的优势好不好？如果你也遇到类似的问题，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更多人知道这不是个案这些。觉得有异音的车主不是孤单的我们期待有更多人一起支持真心话，我们下次见拜拜。因为我爸这台行车记录器用没多久就坏了，而且他的车美式也没有倒车嫌疑，所以我准备帮他安装这一台 HP S750。先挂上行车记录器本体，接下来安装后镜头。简单吗？完工了，超感动！前镜头上下，后镜头上下，这种烂货可以直接丢掉了。